三年的疫情结束了，而且呢，从2022年开始，楼市呢就出现了放水，也就是说呢，政策利好，不管呢是从开发商的层面上，还是呢这个银行的层面上，总之我们购房的成本降低了。在整个2023年的这个一月份呢，我们可以看到整体的交易量是上升了。那很多人在想，之前楼市这么低迷，而且新房连续十多个月在降价，现在房子的交易量上去了，那么是不是就意味着我们楼市的春天到了？2023年这个楼市会不会迎来大爆发？房价会不会进一步的上涨？今天我们就具体来分析一下这个问题。如果大家有什么不同的意见呢，都可以在评论区进行留言互动。那首先呢，我们要从过往的房产的一些变化来分析，最终呢得出结论，看一看2023年的房价会不会涨。首先呢，我们要明白一点，目前我们当前的楼市还是处于这个两极分化的模式，也就是说呢，一二线的城市房价很贵，但是呢随着这个人口不断的流入到一二线城市，那这里的房价呢就比较稳定，甚至呢还会缓慢的上涨。之前呢在一二线城市买房的群体可能呢不会感到担忧，因为人口的流入流出决定了房价的涨跌。那对于三四线城市的购房群体来讲呢，可能会非常的伤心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在2017年之前，我们全国呢没有进行涨价去库存，三四线城市的一个均价呢也就是四五千块钱的水平。可是2017年以后遇到了涨价去库存，再加上一二线城市的限购限售，很多一二线城市的购房群体跑到了三四线城市买房子，再加上呢当时知名的一些开发商扎堆的出现在三四线城市，直接呢抬高了三四线城市的房价，由之前均价四五千涨到了现在一万多的水平。可是现在随着我们房地产的不断的调控，我们可以看到楼市的炒房客没有了。现在呢，三四线城市的楼市现出了原形，也就是说呢，现在变得有价无市，甚至呢，很多地方的房子开始慢慢的下跌，有的地方呢，一套房子甚至呢要赔四五十万，可以说买房的群体呢欲哭无泪。可是现在呢，这就是一个现实的状况，所以房价的两极分化仍然很严重。那么当前呢，我们还要分析一点，我们目前楼市买房的群体到底是哪些？在过去20年呢，人口不断的迁移，我们都被称为刚需。只要不是城市的户口，只要是从农村到城市的人群，我们每个人都需要买房子。可是现在呢，不一样了，我们的需求被大量满足，而且楼市呢，没有了炒房客，所以现在呢，我们看到楼市有这么多的利好政策，降低利率啊，低首付啊，还有人才购房补贴啊等等，这些呢都是针对现在的购房群体。那现在的群体呢有三类组成，第一类呢就是刚毕业的大学生，大学生呢大概率不会回到农村去，所以呢都想在城市当中安家。那这个时候呢算来算去觉得呢房产还算是一个稳健的投资，一般呢大学生喜欢到一二线城市去发展，因为毕竟这里的这个潜力比较大，而且呢有利于自己发展。那第二类呢就是改善型的群体，改善型的群体呢它本身是有房子的，因为之前呢我们这个房产在发展，可能当时呢我们买的面积比较小，又或者说呢现在这个小区的环境一般，或者说呢当时买的地段比较偏，经过呢十多年的发展，我们手中呢现在有钱了，于是呢急需置换一套高档小区的房子，改善自己的生活环境。那还有呢第三点就是进城务工的人群需要买房子，很多人呢在农村啊，感觉呢挣不到什么钱，于是呢到城市当中发展，发展几年以后呢就想在这里扎根，一方面呢是想融入城市，享受呢城市的红利，另一方面呢也是为了自己的子女后代的教育问题，所以呢要买房子。目前呢这就是市场上购房的三类群体，你可以看一看哪里有炒房客，每一个买房子的都是刚需。可是呢我们还要知道一点，目前呢我们的城市化率不再加大，而且呢从2020年开始给了开发商三道红线，让棚改变成旧改，可以这么说，现在房地产的资金不像以前那么疯狂。那么房子还会不会涨价？那我们呢要去判断均价，均价是怎么产生的？第一个方面呢就是建设成本，对吧？开发商呢作为唯一能够拿地建房子的这一类群体，那首先呢要从地方政府手中拿地，拿地是需要有钱的呀，还有建安成本，那最后呢才加上
上自己的利润。那总之呢，最后是由我们消费者买单。一般的情况下，如果拿地的均价是5000块钱，那基本上这套房子在最终售楼处的价格就是10000块钱均价起步。这样讲大家应该明白了吧。所以说呢，我们看一个城市会不会涨价，要看这个城市的均价是什么。如果均价过高，人口流入的又少，那只是昙花一现，就是有价无市。如果呢均价还可以在大家的接受范围之内，而且这个城市人口还在大量的流入，那么未来这里的房价肯定是一个潜力股。那第二点呢，这个均价是由老百姓的财富所决定的。因为我们市场上有新房也有二手房，二手房一直在这个房地产市场当中占到价格走势的这么一个角色。所有的价格不是新房决定的，而是二手房决定的。在开发商建新房子的时候，一定会参考自己的拿地价格，也一定会参考周边二手房的价格，所以才最终定价。那么二手房又掌握在个人手中，我们也知道呢，买房子是一个非常复杂的事情，从最初的付首付到付银行的利息，再加上自己的装修，再加上这么多年的通货膨胀，很多人在卖自己房子的时候都会把这些成本算进去。那一般来讲呢，你可以看到为什么一个小区它的均价就这么均衡呢，那就是因为他们知道自己的成本在哪里。所以有的时候你会看到有些地方的房子或者说某一个小区的房价啊，居高不下，就是这么一个原因。那么如果你这么去判断的情况下呢，你就知道那这个城市的房价会不会涨。好了，最后呢，我们再来判断一下2023年基于目前的一个房地产市场，房价还会不会再次迎来爆发，迎来大涨呢？我想大概率不会了。为什么？首先跟大家提8个字，房住不炒，租购并举。第一点呢，就是老百姓的负债和收入呢都已经达到了极限。首先是负债问题，因为呢在过去20年房价不断的涨，房子呢又是刚需，很多人呢知道房子有金融属性，于是呢有了钱就买房子，房价大涨的时候呢被迫上车。可以说现在还有很多人直接被套牢了，而我们的房贷要么是20年，要么是30年。你要保证你的房子呢不被银行拍卖回收，那么就只能够按照现在的利率还着高额的贷款，那么这个负债呢就如影随形。再加上3年的疫情，很多人已经掏空了自己的积蓄，所以呢发展当中很多人想的是如何壮大自己，而不是现在呢再去借钱买房子，这显然呢是非常荒谬的。而且呢我们的收入现在呢本身增长的比较慢，再加上呢整个全球的局势比较动荡，包括呢建筑材料还有呢原材料整体的成本上涨，我们做生意呢会感觉到成本增加，赚的钱越来越少。而作为普通的打工者呢，我们也觉得好像挣不到那么多钱，因为呢不用加班了或者很少加班，所以呢这些都导致到自己的收入减少。那么我们收入减少的情况下呢，都是把自己先顾好，而不是呢再拿着钱进入房地产市场。那还有呢第二点，就是说需求被满足。刚才呢我们说到了现在楼市的购房群体，这和20年前买房完全不一样的。因为20年前大家都从农村来到城市，大家都没有房子，而且那个时候呢城市也没有进行城市化率，我们提供的房子也很少很少。但是我们从98年开始以房地产为核心来发展经济，所以呢就有了轰轰烈烈的城市化率。在这个过程当中呢，建很多很多的房子。前一段时间住建部不是已经查清楚了吗，全国的房屋有6亿套，但这里呢并不是完全指商品房。但是有这么多的房子，你也要知道我们基本上是不缺房子的。为什么现在房子的空置率这么高，你想象一下你就知道了。那么现在很多人对于楼市的一个态度呢，就是说有钱啊，有需求我就买，没有钱有需求那我先等一段时间再说，不一定要非得买，因为你逼死我也没有用。那还有呢最后一点，就是呢去年下半年提到的租购并举。很多人说租购并举这个事儿好像离我们很遥远，但是这两天关于租赁的金融17条也发布了，有兴趣的话呢大家可以了解了解。去年年底的时候呢，针对这个房产买卖出了金融16条，给了楼市3支利剑。那现在呢
关于租赁市场的金融时期条也出来了，也就是说未来会加快保障型住房以及租赁市场的完善，未来呢根据不同收入我们呢有相应的房子住，而不是只有买房卖房这一条路可以走，所以呢房子金融属性在慢慢的去掉，房产交易的这个基数在慢慢的减少，未来房子只会越来越便宜，而不是像前几年越来越难买，除了个别的位置极佳的地方以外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就讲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